哎，刘姐，你怎么来了？妈叫我有时间过来跟茹姐学一下做广西菜。是不是上次罗小婷给你介绍那个广西女孩子，你想在人家面前表现一下，想揍她吃是吧？可以啊，因为脑袋终于开窍了，知道讨女孩子欢心了。罗婷，哎，小马，来，我弟来了，他说想跟你学做几道广西菜。可以啊，学做广西菜做给谁吃啊？你上次给他介绍那个广西女孩子，我猜他是想跟人家面前表现一下呗。那果然是哦，想要征服一个人，先征服他的胃。那其实我自己也挺想做菜吃。那行，那我今天给你一些做菜的万能公式，以后你想做什么菜，按照这个公式就能做出来。可以，还不快感谢人家卢姐，人家把武功心法都传授给你了。谢谢茹姐。谢谢卢姐。谢谢卢姐，跟切有点像。那你去买菜吧。好，你们路上慢点啊，开车。先去买肉吧，猪肉。猪肉在哪？猪肉。猪脚。猪脚。只有这半只啊？这一片吗？多少钱一斤？20。可以。这个切一半，切一半。啊。52的你。52一起。啊，谢谢啊。够一条。够了，够了。14块钱。好，谢谢。我觉得老板还挺好，给你拿包鸡蛋菜。空心菜没有好像。空心菜没有啊？这里啊。啊。哎，教几道广西正宗菜，正宗广西菜。正宗湖南菜还没学会。你说我们可以找点常用的菜做一做，不用找这么常用的，常用的你搞不定，你老丈人呐、常用的。好了啊，朱阿姨这段时间不在，我教一下这个怎么用啊。好，买回来这么久，确实还没有过复杂吗？不会，很简单的，我教一下你，保证就会。我当时买了它，就看着它洗完不用晒，而且它还有一个很实用的功能，蒸汽除皱。洗衣机还有这个呢，那不是以后的衣服都不要熨烫了？对啊，像这种皱的不行的衣服，直接扔进去，点一下皱就行。哇，里面全是这些，跟挂头机一样。你看出来的效果，好皮简，一点褶皱都看不到，蛮好的。刘姐也很听话，今天过来给刘姐学做菜了。学会了也好，有一技之长啊，到时候你就不用担心她洗媳妇的事了。对，学会了给老婆做饭吃。好好好，你把你要洗的东西拿过来啊。嗯，好。来，我洗这个。这里是倒洗衣液的地方，你平时一次倒满就行。洗衣液都是打成泡泡之后再喷到衣服上的，会比直接倒上去洗得更干净。再搭配上 UVC 紫外线除菌，一家人的衣服混着洗也不用担心了。像平时被套啊这些大件也可以洗烘的，洗完直接给低温烘干的，不但烘得快还不晒衣服。哎，这个干透了，摸起来软软的。会用了吧？很简单，是不是？是，我都学会了。学会了就行。嗯，好。好了，我教你做，你动手，我指挥。啊，这样的吗？不是我在旁边协助你吗？你协助我，你哪里学得会啊？要动手做才能学得会的哦。瓮菜，广西的瓮菜，广西省菜。什么菜？瓮菜，广西省菜啊！去广西人要说我们广西土话，你是可以加分的，你懂不懂？几年了呀？00年。对。那你有2个姐，你小时候岂不是很惨？还好，我2个姐比较温柔。放屁，我不信。真的，在家我姐一般都是我姐叫我做什么我就做什么。要老实是吧？要听话，这样就不会。你这样就不会被揍。对，就不会有危险。我弟也是听话，但是他一样被我揍，看不顺眼就揍。那我姐还是比你好一点。切就用前面切，片就要中间片，这就叫片。你这速度5点钟能切这么快？这切一片肉你要考虑。不是，你不是说不能切太厚又不能切太薄吗？我就在看它厚度啊。所有要飞水的东西都是这3件套：姜、葱、料、酒。五花肉下锅，飞水。葱姜料酒是吧？对，上道了。今天你煮锅，我来给你切，我给你打盒吧。你就切好了。我都说我帮你打下手啦，姜丝、泡椒、小米辣，大火，让它起火，抛锅。起不了火。起了。就是这样，对。大火。
以。我洗的那么干净，那煮个汤吧。接水过来煮汤。够了吧？够。关苗，倒，直接倒进去。关火。好。这个就是餐厅里师傅的待遇。对。然后小弟在后面给你哎呦，备这个备那个的，你需要的全都给你备齐。姜片、蒜片、青红椒、洋葱、蒜苗倒。豆豉倒个蒜酱，不管是炒回锅肉还是小炒肉，都一样的流程，先把料头爆香，爆香之后再下肉，调完味之后就炒香就可以出锅了。生抽、老抽、蚝油、盐、鸡粉、白糖，可以了，再炒这个菜都烂完了。这一碟回锅肉够你广西女朋友下3碗饭了。OK， 可以，关火出锅。现在我教你做的这个是万能公式，是凉拌万能，而且这个酱是不管你拿来凉拌什么都可以用得到。OK。又一个公式，你一个公式你能学上百道菜。你今天凉拌3丝，你明天可以凉拌4丝。凉拌，捞起来。这个粉丝泡过水，它就很容易熟了。煮个30秒就可以了。哇哦，这颜色不得了，非常好吃。黄豆小火炒熟，锅到前面，再这样子往回拉就行。我试一下。啊。对，哎呦，学会了，出师了。我们下番茄，这个时候下番茄就给你展示一下。刚学的技术怎么可能不试一遍啊？刚学的技术能不嘚瑟一下吗？对。Go。这个时候下这个黄豆它是不会软的，也是脆脆的口感，让它焖一下。哇，太绝了这道菜，香的不得了。汁收的差不多，下鱼。好了，满满一盆。来，最后一个青菜。好。炒青菜的公式就是热锅冷油爆香料头，然后大火下青菜。青菜炒的差不多熟的时候下调味料，盐、白糖、鸡粉3个。什么青菜都是这样子炒。好，关火出锅。完美。黄豆焖鱼仔，螺丝鸭脚包，回锅肉，凉拌3丝，3鲜瓜苗汤，蒜蓉瓮菜。大家吃饭了哦！吃饭了哦！哇，今天是舅舅做的菜啊，这没有茄子，宝贝。啊，谢谢。哎呦，最喜欢吃回锅肉吗？这回锅肉可以，很正宗啊。师傅教的好。不觉得？出师了。现在学了好多吧？他今天来是为了女朋友学的。外婆喜欢吃什么？你点菜，下次来我教他做你喜欢吃的。可以。你拿这个万能公式去套各种肉，就可以是吧？对，正好吃是吧？对。会做菜还是很加分的，对吧？对。今天教了你不止6道，应该有几百道吧？几百道。一个万能公式可以应用几百道。对，这武功心法那肯定是到处可以用啊。这一桌确定你没有帮忙吗？全都是他自己做的？全都在指挥，我们就帮他煎了个鱼。很好。给你点个赞。对，比我做的都好吃。没有那么夸张。真的好吃啊！就是今天做的菜成不成功？成功。好吃。舅舅以后多来这里去跟厨神学做菜，然后我们就可以多吃点好吃的。还要带女朋友。对啦，这个最关键。谢谢你说的真棒。